原住民族委员会今天在花莲召开了原住民族保留地增划编推动情形以及花莲县改进方案说明会，由主委一将巴洛尔亲自说明，增划编原住民保留地政策是从1990年开始办理到现在，而在花莲县的部分都已经完成了11,392公顷。那他也特别强调，为了保障族人的权益，将会针对花莲县规划增划编原住民保留地政策改进加速方案。原住民族委员会8月10号在花莲召开原住民族保留地增划编推动情形及花莲县改进方案说明会，由主委一将巴洛尔亲自主持。他表示，增划编原住民保留地政策从1990年开始办理到现在，在花莲县的部分已经完成了11,392公顷。所以有很多的土地呢，都被我们当时的国家说你占用了国有财产的土地哦，甚至到现在为止，还有一部分草地也是一样，自己祖父辈传承的土地，我们还要交什么使用补偿金呢？我自己的，我住地里的，啊，我每半年要缴3000块的使用补偿金，早期啊这几年。那还有就是很多山地原住民的教会。不管是天主教、长老教会，你奉献那么原住民的土地，结果我们教会还缴租金给政府，当时大概的状况是这样。一将巴洛尔进一步表示，原住民族的土地权益是国家面对转型正义的重要议题。原民会积极推动原住民族土地权益的法制和措施。这一次针对立法院提案，要求加速办理增划编原住民保留地，研议规划花莲县增划编原住民保留地改进方案，加速政府归还土地的效率，要具体实现保障原住民族土地权益的政策。谢瑞慧，欢迎市报道。